咱们俩要保持距离，明白了吧？为什么？咱们就划清界限就完了，以后你不要跟我俩就太纠缠了，好不好？你快点，你别过来，你先走，我接个电话，快点，快过来啊！哎呀，我亲爱的秘密给我打电话。喂，秘密啊！于小脸，你干啥呢？那你咋的吧？你说事儿。你能不能帮我个忙？我家电视坏了，你帮我抬楼下去呗。我开会呢。你开会那啥动静啊？经理发现我打电话了，飞过来一个盆。你忙你的啊，我叫我找王小倩帮忙吧，拜拜。喂。这不耽误事儿吗？你瞅瞅我，你们不知道啊，我追求秘密好几年了，我都。关键你说你这玩意，你这来电话也不来的不是时候。今天你说李宝杰还找我搬家，这李宝杰你哪天搬不行啊？非得今天搬。我告诉你，李宝杰一点优点没有，唯独一个优点就是眼光好，看上了我。真有意思。哎，街坊邻居们啊，就当啥事都没发生，看见秘密也别吱声，好不好？拜托了啊，拜托了。在哪儿呢？小脸儿，快点儿。来了。哎呦我的天，来了。小脸儿，你快点儿。哎呦我的，这么慢呢？你怎么？快走。往哪走啊？到了。到哪？到家了。你家在哪呀？这儿啊。彻底完了。进屋。哎，宝姐，你听我说，趁你呀、东西还没搬进去，咱们赶快到中介，我给你租个比这房子更好的房子，行不行？为啥呀？半年房租我都交了。你交完你不行啊？你知道对面住的谁吗？谁呀？秘密。秘密，那你就别告诉我了。不是我说啥意思？就是他，你不能住在这儿，这儿危险，你知道这个不好啊。对面这个住的不是人，不是人呐。啊，反正他没事就上蹿下跳的，左蹦右踢的，打滚，皮也不露的。不是人还上蹿下跳的，那我对面住了只猴呗。也可以这么理解，但总之你不能宰他，他对你非常的有威胁，你知不知道？赶紧走，快走，快走！哎呀，没关系，你不啥没关系，他打呼噜，他打呼噜，他打的那乒乓打的。人打呼噜你咋知道的？他打呼噜，我在保安亭上都能听着。哎，没事，我睡觉沉，不怕。这样，你先把东西都送进去，我下楼再取一趟，辛苦了啊。不是，咱好好说。哎，宝洁，你听我说完。不是想我，不是想你，问题我，哎，宝洁，完了，这老天今天是要灭我呀！这家伙，你这就这么巧，搬就搬到秘密对门去了。你说秘密人家还找我搬电视，你这不疯了吗？李宝洁，你真的是给我添乱。我跟你说，我已经骗秘密了，咱必须得把这个谎圆过去。啥也别说了，我接下来我得打扮打扮，万一要碰我干嘛呀？那秘密不得寻思啊？我跟李宝杰有事啊，我俩啊，我这装扮上，哎，谁也别发现，这样哎，伪装起来就好了，看着呗。你说吧，这个秘密也是的，让我搬电视。就我这体格子也搬不动啊！哎，小脸，你来了！哎呦我的天哪，太好了！秘密刚才说你开会你来不了，这回行了，咱俩一起搬吧！哎，小脸，我跟你说话，你说话呀！小脸，说话！你干什么呀？这个人真的是你，这嘲笑你，这怎么着？还推我呢，还小脸啊？什么小脸小脸的？你真的好笑！谁起名字叫小脸呢？我不认识什么小脸，我也不是什么小脸。
哎，你咋的了？说话咋还变声了呢？哎，这大冬天的还整个蚊帐，咋的？装捕风者呢？真的是，我告诉你了，你认错人了，我不是小脸。那你是啥脸呢？我是丢脸。你这个人真的是，你不要抢人家东西。我跟你的那个朋友长得就这么像吗？行呀，你说，如果是带上他，你还能认得出来吗？小脸啊，小脸，行，你玩吧啊。好好玩啊，好好玩啊！秘密啊，秘密！我是小李，哦，小倩，对不起呀、啊，哦，不是小倩呀、啊，干什么呀？你再别去！我求你了，行不行？你听我说，出事了，出大事了！啥事啊？这是谁家呀、啊？秘密家呀、啊！你知道谁搬那儿来了吧？谁呀、啊？李宝吉。那不完了吗？那可不完了吗？你想想这个画面啊，秘密还给我打电话让我帮他搬电视，我说我开会呢啊，结果李宝杰就找我搬家，我就来了。你说这秘密要看着不得误会不得伤心呢，我俩以后往下进展怎么进展呢？对不对小倩？对你等等，我们三个人属于什么关系啊？你们三人的关系吧我太清楚了、哎、你看啊，你喜欢秘密啊，秘密不喜欢你，李宝杰喜欢你，你就不喜欢李宝杰。你们仨呀就好比斗地主，你这个地主啊碰上俩农民，你在想我这地主抓俩王先炸谁呢？我先炸你。你站我干哈呀？我一个卖单的，你这牌咋的也腿好了吧？啊，小乔，咱先不打牌了行不行？行。我跟你说啊，我觉得今天呢有点不稳妥，如果一旦出现什么问题记得帮我化解了，听见了吗？啊，记得。秘密要是问你小脸呢，你就说小脸开会呢。哎，秘密小脸开会呢。那他开会就是我知道你俩在我楼道里开的是什么会呢？开的是会不会在读书会了。开的其实秘密我来我是想给你惊喜。你好邻居们，不要太想我。好，我现在已经下班了，但是我的心里面装的全都是你们小脸儿，在这给你们敬礼了。李碧，你们收到了吗？收到啥我都没开我都。好好休息啊。哟，秘密，秘密，天哪，你这一个人在这干啥呢？哎，小脸不是一个，这还有俩呢。你俩什么时候来的？我天哪，看着了仨人啊。秘密，哎呦我的天哪，你们在这干什么呢？哎，干啥呢？拍综艺小视频呢，没看出来吗？我来帮忙的，男一号。我女一号。还是是不是你男一号？你先等一会儿吧。来，我想问一下，谁是导演？王导。我听过乔导、方导和卢导。王导是什么导？他呀，是他吗？你拉倒吧，这是俺们小时候的王胖子吗？来，王胖子来，不是小倩，来，我跟你说。王导，咱那个，你俩去上那背背词儿啊啊！哎呦我的妈，还咋背背词儿？我天哪！来，我跟你聊两句来。你要拍什么玩意儿？公益小视频。那你。你拍这玩意儿你应该找我呀，对不对？你怎么能找张璐呢？张璐是足球队队长。我是保安队队长。你啥时候疯的？谁给你疯的？自疯的。你把那字去掉了，你是不是疯了你呀？这怎么呢？这导演脾气都这么大吗？不是我。我这意思啥呀？你拍那个什么什么小视频来着？公益
小视频，公益好啊，公益好啊，公益我必须得参加。我跟你说，你现在就给我加戏，我必须我得一块演。公益这事是不是好？咱们得参与，对不对？你这不是 你想参演？下班了，来吧，你让我演吧。想想啊，啊，你想演，行，我给你安排个角色，好不好？好好，谢谢。剧情是这样的啊，有一对情侣，站在你的面前谈情说爱，一动不动地站在那里，明白了，明白了啊，一动不动，体现出你爱岗敬业的精神，明白没？太好了，这就是我呀，我就一动不动，我跟你说，啊，情侣谁演的？他俩。行，咋的？你过来，没事，没事啊。对不起，打扰了。你们俩继续看。不行，不行，不行，啥玩意儿？你疯了你呀？啊，你想啊，你知道我对秘密那种感觉和感情，你怎么能让他在我面前跟一个男人谈恋爱呢？我还一丝不动，我能不动吗？不行，这样拍不行。咋的？我要求改剧本。改剧本？啊，咋改呀？我演男一。不是，你瞅瞅，秘密演女一，然后剧情好玩的地方是秘密追我，反差点在于我不同意，哎，然后他就死皮赖脸追我，哎，我就是坚决的，我认真的，我都不同意，我拒绝他，我残忍，我别动，别动，哎，然后最终在他穷追不舍的追求下。我呢，良心发现，最后我们有了一个幸福美满的家，好不好？你小脸儿，你明儿个别叫小脸了，叫大脸吧。我是在圆我导演的梦，不是在帮你做梦，好不好？让物业换个更有素质的保安。哎，你别等我。这怎么跟我素质还扯上了呢？小明，我跟你说哈，这球真不是你们的啊！哎，是你的，是你的，行了吧？多大个事儿，我再买个新的给他不就完了吗？孩子，走回家。你先等会儿，你等等等，别走。我告诉你啊，现在不是这个球的事儿了，现在是我人品有问题了，你知道吧？必须得跟我说清楚啊！咋的？这球我都不要了，咋还不让回家呢？你们这都干啥呢？啊，跟你们说话，把头抬起来。哎，不就是个球吗？秘密，你这球，你非得给啊！于小美丽，你这球非得要啊！这球我不非得要啊！我没非得给呀、啊！那跟他有啥关系啊？谁知道呢？真是的！我来，宝宝，你坐这儿，你别动。我今天我就跟你俩还白痴不明白了啊！跟你们说话，你们得看着我。谁呀？我哎呦，我的妈呀！又来一个，看着没？不是，你挡我道干啥呀？乞丐，乞丐，乞丐你就扑通一声了。我告诉你，乞丐，看着这啥么呀？井啊，还井？你看。又低头玩手机啊！边走道边看手机，你不说话呢？怎么还看手机？看着我，看啥呢？看新闻呢？一个人低头玩手机，掉井里了。哎，说的正好啊！现在就有一个人低头玩手机，如果不是一名帅气的保安把他拦住，他现在下去了。我掉里了吗？哎。就是我说的什么？我掉里了吗？当时我掉里没？我先我没掉里。对对呀、啊，我没掉里，你搁这叭叭啥呀你呀？啊？行行行行行行，你看着没？大伙都看着没？这还我叭叭了，行，叭叭点别的啊。你从那边过来的啊？啊。看没看着这个球？看着了。在哪看着的？在你手里呢。什么在我手里？从那边路过的时候，看没看着一模一样的这样的个球？啊，看着了。今天早上，我说刚才，今天早上你咋不说去年呢？那我就是今天早上看着的呀。一个小孩玩球，我把他撞倒了，
他起身很有礼貌地对我说：“对不起。”我说：“没关系。”完了，宝贝儿啊！对对对对对啊！就他，你妈宝宝宝宝。